开始我卖那个，因为还在学嘛，在 Cosplus 开始我们学的时候，他们老师就给几样不同的产品给我们选，然后这些产品都是相当热卖的产品。我开始选的时候，我就选那个女人的口罩。没有，因为在中间老师也是有在辅导你嘛，有一直在帮助你嘛。其实也不是你就会这样做，因为老师一直在边看着你。其实这个 section 也是蛮怎样说呢？是蛮 practical 啦。啊，对。他是不注重那种。theory 他只是花可能半天时间，然后其余的时间是很 hands on， 然后很一定要动手去做。其实这个 Facebook 啦，这个 class 啦，如果你要学了，你可以去 YouTube 啊，或者 Google 那边 download technical 东西，你可以，可能我是 technical 啦，有一点背景啦。这样你这样学这种 Facebook 那种 setting 啊 configuration 啊，你从YouTube 或 Google 你可以学得到，但是这边的 class 特别就是说，他不是单单专注在这种 technical 东西，他是在专注在会让你学到，最重要让你学到 marketing， 也是有他们的 experience sharing 啊，对 marketing 和那种 selling skill 你在外面学不到的。因为很多讲说 selling skill 嘛，对，因为老师会帮你分享他们的实战经验，实战经验，对，然后分享我们经验，他们的 marketing 的他们进化的东西跟你分享，你就从那边你就从中吸收，然后将把变成你一个东西，明白。那个是，我觉得是那个东西是蛮珍贵的。对，如果那些人是要有长期的business plan， 然后有长期的objective 目标，就是说要 go for freedom， financial freedom。然后有梦想的，我觉得是应该来去看看。